哇，也太辣了吧！哇，热的吗？我以前超级喜欢吃锅盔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哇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形容一下什么口感？无法形容。我现在想的是，我吃完这个，我今明2天都不用吃东西了。你觉得成都什么是你印象最深刻的美食？哎，没有兔头吗？成都的兔头真的很好吃。除了兔头以外，鱼、其他都没有了吗？锅盔吧。哇，不敢相信我吃完了一个锅盔。完蛋。在成都这2天吃的开心吗？不要太开心了。这跟重庆的比，成都的东西有什么觉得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？其实差不太多，我觉得可能没有那么的麻吧，它更多的是香辣。来成都吃小面包，好吃了，好吃吗？好吃。有没有什么评价？这一家的还不错啊，这一家的是那个，他把那个做成那种甜甜圈的那种形式的，但是呢，它不是甜的，它是咸的，它用那种酥皮一层一层一层怼了一个甜甜圈出来，然后上面居然是辣椒面，啊，没有成都的。对，非常的有四川的特色，还挺好吃的。甜的还是辣的？当然是咸辣的呀，咸辣的甜甜圈。是不是自入行以来就没有在成都这样子压过马路了？当然，没有，这个不一样啊，跟之前压马路的感觉不一样。啥不一样，都一样，都是脚走路。但是之前应该不会关注到周围的一些人的反应，现在会。我现在也不会关注周围人的反应啊，因为都没有人。那个豆花，甜的咸的，对，甜的也是甜的。但是咸的我不吃甜的，甜的咸的太奇怪了。这个应该也是咸的，只有一个是甜的，就是红豆的那个，这应该是原味的，不甜不咸。但是这好像跟重庆的这个豆花也不太一样，重庆都是白豆花，然后蘸酱吃，这个是什么？豆花。这应该是对这个是咸的。咸的，只有这个是甜的吧？这很多人非常好奇成都的火锅和重庆的火锅到底有什么区别，他们吃不出来。你怎么？我觉得，重庆的更重一些吧，味道更加的浓郁。成都的就是香辣，其实没有太大，我觉得没有太大的区分，但是我觉得，重庆的那个更重味道，更适合就是看每个人自己的口味吧，可能对于，就是对于火锅，就是怕辣的人的话，我觉得可能成都的会，适合一些，但是喜欢那种重口的，或者是对火锅深度爱好者，可能重庆火锅就比较对味。就因人而异吧，都是好吃的。成都很明显到哪边来做那个折耳根，小菜里面有折耳根。哎，怎么今天没有啊？有啊，小料有很多折耳根。在哪儿？哪有啊？哪有折耳根？不是。那个小的哪个？这个是吗？这个这不是花豆啊？这个折耳根。花凉粉那个不是，那是脆脆。折耳根的叶，其实根茎跟叶子都挺好吃的，爽口，凉拌折耳根。这里是兔肉。兔兔吗？对兔肉的研究，我觉得真的是很厉害。因为你知道兔子其实很难做的，因为兔子它的肉啊做不好就会很柴，然后味道呢就会很奇怪。成都做这个做的真的是挺好的。好辣！因为我太久没有吃辣了。哇，也太辣了吧！冰粉，冰粉。冰粉也好好吃。我觉得成都
龙虾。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就是吃评分两下，5毛钱一碗。好感动啊！太感动了，辣得我眼泪横飞。我们最可爱的兔兔，最可爱的兔兔，辣死我了。其实应该来过很多次了。是小时候来过很多次。去过那个四川大剧院吗？以前没去过，但是以前有去过天府广场，然后有在天府广场看到过，天府广场对面那个叫什么？四川科技馆，科技馆，看到过四川大剧院和四川大剧院，这辣的我舌头已经不行。四川大剧院和四川科技馆，但是呢，就没有想过自己有一天会在四川大剧院，然后演话剧，所以还挺神奇的，跟做梦一样。其实我还挺喜欢在街上走的。为什么？就很喜欢散步，我觉得是可能跟川渝这边的人对生活的那种享受生活吧，我觉得是一种生活的乐趣，就是散步。以前在家也是吃完饭，爸妈就会一起散步，然后就跟他们一起散步啊，在江边什么的，所以就觉得好像是一种很生活的东西，就好像吃完饭就要去散步，然后在街上走一走，然后空气也湿湿的，然后一年四季都是绿色的树，然后非常的茂盛，就是一切都很自然的发生，都非常的日常。我觉得大家都很悠闲，还挺舒服的其实。昨天天台的风是不是还蛮爽的？那个天台挺不错的，可惜在最后一天才发现。长沙有什么好吃的？长沙快点去长沙。小龙虾，长沙的小龙虾可是真的是一绝。